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我现在是在香港的铜锣湾，今天非常高兴有这个机会跟大家谈一下当下比较热点的区块链和数字货币方面的一些问题。根据大家的反馈，可能有几个问题是大家比较关心的，所以我逐一的把这些问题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的一些看法。首先，有人问，2017年的年底到2018年的年初，比特币经历了过山车般的行情，那么我们应该如何看待这一现象？那么在我看来，比特币作为一种金融创新的一种形式，它背后的区块链到目前为止还不是一个非常成熟的技术，所以在任何事物创新的初期，市场对它的理解总是存在着巨大的分歧。所以这也就是大家目前所看到的，譬如有些人认为比特币是一种革命，是新型的技术革命，它的价值可能比互联网的价值还要大。另外一方面，有些人认为可能比特币是个庞氏骗局，它是完全没有价值的。大家可以看一下，在这两个极端里面，实际上代表着这个市场对比特币和区块链的巨大的分歧。所以因为有这种分歧的存在，市场的情绪可能会在极端乐观和极端悲观的两种极端里面转换。因此对这样一个市场，应该说高度的波动是它的一种常态。所以去年年底到今年年初的市场的这种过山车般的波动，如果放在股票市场或者放在外汇市场，大家可能会觉得这是一个非常离奇的现象。但是如果我们把它放在区块链这样一个技术革命的潮流下面来看的话，它其实是非常容易理解的。那么这种现象可以类比成，譬如说互联网技术当初在98年到2000年美国发生互联网革命，纳斯达克的股价波动里面可以看到，这是第一个波动。在可预见的未来，可能在比特币的市场，甚至在其他数字货币乃至整个区块链的市场，整个代币的市场，它都可能是一种常态。所以这是第一个问题，怎么看波动。第二个问题，能不能够大致的预测一下比特币和其他主要的虚拟币在2018年的走势特征？首先在我看来，要预测一个市场的走势，这几乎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我并不打算做一个预测。但是对这样一个市场，有一些东西其实是可以确定的。例如我刚才谈的，第一，波动肯定是一种常态，在这样一个市场上，我们必须适应这种波动。那么在巨幅的波动下，你是需要靠信念，靠你对技术的理解，对市场的理解来支撑起你的持币的信心。所以这是第一点，波动肯定是一种常态。第二，不管这个市场怎么波动，如果你对区块链有它的革命性的特征，有足够强大的信念，那么你应该相信，从长期来看，区块链最终将改变我们整个社会，改变我们整个经济运行的特征，整个经济运行的态势。所以在这个意义上讲，短期波动是常态，并不能掩盖区块链的长期价值。这是第二个特点。也就是说，从长期来看，整个区块链为背景的虚拟币的市场，整体上讲可能是值得我们去研究、去开发、乃至去持有。但是同时我们也要注意第三个特点，就是在一个技术革命的初期，市场一定会有鱼目混珠的现象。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有些币可能真的有价值，有些币可能真的是庞氏骗局，是传销。所以在这个时候，我们需要有一双慧眼去看待这个市场，去甄别这个市场的产品。市场的不同的币种之间出现分化，我想这是一种必然。所以简单的说，我想未来的几年，可能这个虚拟币的市场可能会有这么三个方面的特点。所以第一个方面的特点就是波动是一种常态，第二，并不能掩盖它的长期价值，第三，我们必须擦亮自己的双眼去甄别市场的分化。第三个问题是这样，有人说国内已经明文禁止了比特币的交易，那么如何看待政府和虚拟币之间的关系？
我首先是这样看的：所有的虚拟币它建立在区块链上，而区块链的最核心的特征就是去中心化。而政府天然的是一个中心，所以政府的中心功能跟区块链的去中心化天然的是一对矛盾。应该这么讲，由于这种矛盾的内在特征，所以各个国家都有一种动力去干预这个市场。那么如果一个国家的政府很强势的话，那么它干预这个市场的动机就更强，所以这种干预我们是可以理解的。但是同时我们也应该理解到，由于区块链它是去中心，所以政府的干预在很多时候未必能起作用。例如在政府明文禁止比特币交易的情况下，而比特币的场外交易市场依然是如火如荼，这事实上就是一个明证，证明政府在一定程度上可能对这个虚拟币的干预不一定是非常有效的，有时候甚至可能是完全形同虚设。所以怎么看待他们两者之间的关系，我想这是一种辩证的关系。一方面他们之间天然的存在价值和理念上的冲突，另外一方面就是这种理念和冲突将来谁能够胜出，其实我们目前还很难说。区块链的去中心化的特征有可能有机会去重新塑造政府和市场的关系，重新界定政府行为的边界。这是第三个问题，我就谈到这儿。第四个问题是，有人想了解一下国外的学术圈和老百姓是怎么看待虚拟币的，是否也像中国一样投资热情高涨。首先我们必须明确，区块链对中国来说就是一个舶来品，它本来是源于西方的。虽然我们不知道中本聪这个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身份，但是基本上我们认为它是源自西方的这么一个市场，是一个传奇式的人物。所以我们可以想象一下，就中国人对区块链的热情跟西方人对区块链热情本质上可能并没有什么差异。就我所了解的情况来看，现在其实有相当多的一部分业界的人士和一部分学术界的人士，他们已经提前看到了区块链给我们这个社会所带来的可能的革命性的变化，所以有相当一群人，他们都以极大的热情投身于这一项事业当中。当然我们说这个里面有所谓的币圈和链圈之分，有些人是以炒币作为他的主要目的和价值取向，更多的人呢是以比特币背后的区块链技术作为他的核心抓手，将区块链应用于整个社会的经济生活的各个方面，例如公正财产分配、去中心化的交易等等这样一些领域。那么如果我们可以预期，如果这个市场真的按照我们现在一部分乐观主义者所预期的这样，区块链去中心化的特点能够在我们刚才讲的社会生活的方方面面去影响我们未来的生活节奏，那么区块链所带来的革命可能指日可待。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今天就跟大家分享这么一些观点，希望能够对大家有所启发。谢谢。